小飞，你没事吧？是啊，你确定没事吗？要不然咱们去医务室看一下。是啊，不用不用，我还要去测试了。得了吧你啊！咱们回去吧啊！走吧走吧，走吧，你别害怕。我才刚走那么一会儿，你就溺水了。你知道吗？今天这个电影啊，我看了预告，上面呢里面的建筑全部都是带有特殊的折中主义风格。 咱俩看完电影呢，你再陪我去逛个街。可以，都依你。嗯。喂，班长，小裴在你执勤室呢。什么？什么情况啊？
林四，怎么回事？没事儿，我们走吧。 小飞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会溺水呢？怎么搞的？班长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不是刚训练去看电影了吗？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关心这个？你要不要紧啊？我没事儿，我没事儿。你什么没事儿啊？你刚才差点把我吓死了。小飞，你都练了这么久了，你就算考试没有过，你也不至于溺水吧？你今天怎么搞的？我就是。 太想过了，然后就有点紧张。哎，没事没事没事，没事没事没事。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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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现在好点了吗？嗯，我没事儿。你们快去看电影吧，有他们陪着我呢。是，我们都在呢，放心吧啊！你快去吧，带上。晶晶，那我们俩现在……不看了。来不及了。培培，你不舒服，我送你回寝室吧。嗯，对，只能这样了。 就先走吧。
等你啊。嗯，拜拜拜。嗯，拜拜。很抱歉，裴小姐，冒昧的找您出来。嗯，没事的。那我就有话直说了，也不耽误您的宝贵时间。我和 Jason， 也就是您认识的池若飞，我和他是多年的老朋友了。最近我了解到，因为您的缘故 ，Jason 十分苦恼。这份苦恼还或多或少的影响了他的工作和生活。我并没有埋怨您的意思，您在这件事情中也并没有做错什么，只是我不希望看到 Jason 再继续受这件事情的影响，这对他本人以及工作来说都不太好。是他让您来找我的吗？那倒不是，纯粹是我自作主张。不过说句冒犯的话 ，Jason 跟您不是一类人，他还有更多更重要的事情要去做。我这么说，您明白吗？我明白，但是我不同意你的一个说法。我虽然不知道池若飞每天都在做些什么，但是我每天在上课，在追求自己的梦想，这也是在做非常重要的事情。所以我不希望你拿这些来跟我们做比较。谢谢您的咖啡，我先走。小飞，你这都做一天了啊，再这么做下去你就成仙了。不是，你俩什么情况啊？就是以后不会再产生任何交集的情况。嗨，多大点事儿啊！我晚上带你出去逛逛。走吧走吧，别做什么了。哥几个，这个是我发小裴任之，这些都是我的好兄弟，有咱们学校的，也有旁边平大的，然后你一会儿自己认识啊，好吧？何志远，你那发小怎么这么漂亮？给你介绍，我发小必须漂亮。来，喝酒。要不我先回去吧。来，坐来，你坐吧。这回照着点啊。来来来来，喝杯酒啊。我不会喝酒。我叫瑞文。大中文系的，我是那个滨华大学建筑系的。你平常很少来这种地方吧？嗯。那你不喝酒，教你玩个游戏。好。人在江湖飘。你输了。我能喝水吗？可以。谢谢。怎么样？来，喝一个，喝一个，喝一个。哎，要不咱们一起去跳个舞，活跃活跃气氛吧。Thank you.
喂，喂，老师，你认识的那个建筑专业的小裴同学，啊，现在正在酒吧里和好几个男生喝大酒呢。什么？确定吗？确定，一定，以及肯定。麻烦你帮我看着他，我马上过去。你喝太多了，有我在，放心吧。你舌头都捋不直了，你在什么在？小裴，老池马上就过来。慢点啊！哎，你慢点，你慢点，你慢点，慢点。认识。你喝酒了吗？和他喝的吗？我送你回去。不用了，日文会送我回学校的。你认识他很久了吗？你们很熟吗？谢谢你的关心，瑞文是我的好朋友，他会把我安全送回去的。放心吧，我会送他回去的。Hello， 任之，我们走吧。任之，任之，你没喝多吧？啊，挺上头的吧？这以后的路还长，啊。这照顾女生的事儿，还是交给成年人啊。风雨凄凄，鸡鸣喈喈，既见君子，云无不疑。无法想象那风雨萧萧，鸡鸣喈喈，既见君子，既见君子，任之，你没事吧？或许上层一丝尊严可以去守候，我试图将曾经爱的故事全部都清除掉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仿佛一切已不重要。可是无穷的泪水似冰冷的雨水，像是在告诉我，在心中为你不放的关卡，瞬间化为徒劳。不是做梦，任之，任之，任之，冷静点，冷静点，任之，我们需要好好聊一聊，好。
好好聊一聊，好不好？不不不需要，不需要，该聊的都聊了，都聊了。我现在特别清楚自己的位置，我以后再也不会干出你是让你苦恼了，好吗？好吗？行吗？是不是有人找过你啊？还是有人跟你说了什么？没有人，没有人，真的没有人。我该回宿舍了，金凯。让我走吧，让我走。润志，求求你放我走，放我走。若非是看清楚深深的一幕，虽然你说你有万千美妙的理由，如果早知情意难求，何必苦苦去挽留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或许上层一丝尊严可以去守候，我试图将曾经爱全部都清除掉。发生了什么你不知道吗？我跟你表白你拒绝了，可是无助的泪水色冰冷的雨水，是什么原因已经不重要了。你已经做出选择了，所以现在跟我没有任何关系，瞬间化为土壤。所以我们将曾经爱的故事全部都清除掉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仿佛一切已不重要。可是无助的泪水似冰冷的雨水，像是在告诉我，在心中为你不放的关卡瞬间化为土壤。试图将曾经爱的故事全部都清除掉，装作若无其事的样子，仿佛一切已不重要。可是无助的泪水似冰冷的雨水，像是在告诉我，在心中为你不放的关卡瞬间化为土。在心中为你不放的关卡，这件事情你做得太过分了，不要再有下一次。20岁，燕山大学学生，品学兼优，无不良嗜好，家庭条件优越，家庭成分也很简单，你查他干什么呀？
当然有用。你查过他的体检报告吗？什么？你有没有查过他的体检报告啊？我查人家的体检报告干嘛呀？这个叫瑞文的男生体型偏瘦，所以就觉得人家有病。这完全是合理推测。我觉得你才有病。我很健康，如果你不相信的话，我可以把最近的体检报告发给你。别别别，您高抬贵手，我有病，行了吧？行啊，那你应该在病情恶化前及时治疗。我想问问你的意见，你觉得我需不需要主动联系他？哎，看着我，看着我呀！不回答的话，今天就没有罐头吃哦，啊？我知道上回作业的考核啊，不少同学因为没有得到去龙影文化公司实习的机会，所以呢我们跟龙影文化公司的协商，我又为同学们争取到了三个名额。这么好啊，又来了，我跟你讲，绝对是创意。我不给，我肯定不给你，给你，给你。这次啊也跟上次差不多，以个人为单位通过考核的成绩来决定名额给谁。哎呀，又要做作业嘛，不行了，太累了。这次的题目啊是乡村建筑改造，你们要从浙江西部的古镇里选一栋真实存在的建筑，设计一套将它改造成民宿的方案。太难了，这不难为人吗，老师？哎，是吧，教授，我要是不要那个名额，是不是可以不交作业啊？当然可以。是吧？别说作业了，你连我的课也不用上了。哎，不不，老师，课还是要上的，我最爱上您的课了，真的，就当我什么秘书吧。其他人还有没有问题？没有疑问就下课。哎，这太……走了走了，回寝室。走了，先走了，我先走了。哎，累死了。这个走廊啊，你看，单人通行的话，咱们设计成550到600，然后如果两个人一起走的话，不小于1100。你看这个1100，够了吗？啊，不行，我觉得这个有点太保守了，你觉得呢？那哎，不对，等等，单人是多少来着？1100，单人是550，两人是1100。550到600，1100，有点保守。哎，我觉得这个太保守了。你觉得要不要？550到600，会不会有点太保守了？哎呀，我觉得你们两个能不能不要一直学习啊？你们俩一直学习不打游戏的样子，真的很影响别人学习的。那两个人呢？两个人设计成不小于1100。你们就放下课本打打游戏，有那么难吗？不是老铁，你什么意思呀？只许州官放火，不许百姓点灯啊？